果那两个字没有颤抖，我不会发现我难受，怎么说出口也不过是分手。如果对于明天没有要求，牵牵手就像旅游，人千山万里门口，总有一个人要先走。怀抱既然不能逗留，何不在离开的时候一边享受一边泪流。朋友才明白我的眼泪不是我。